哟，大作家，您这是怎么了？该不会是又被退稿了吧？我看不是吧？他早就被退了 N 多次稿了，这种事儿他早就麻木了。你说他怎样？你说失恋了吧，小子？这是我老同学张先生，这位是著名作家高大威，这位是双网舞的叫大哥，这是星洲石，星夜里这个东西，不错。咱还是继续刚才的话题吧。他电脑有时候就是那么不负责任，我也丢过老多重要的资料呢。不负责任的是人类，是人太依赖电脑。其实依赖任何科技产品都会造成这种结果，就连电话也不像我们想象的。看来张先生这段话里藏着不少秘密。嗨，甭管那是什么了，大家都饿了，咱吃饭。那个小亨利，剩菜。真的没有。将此次定为一起妨碍警方办公的事。其实要我说，考试作弊这种事儿根本就是不可避免的。无论作弊的惩罚再怎么严重，总会有个学生报那个侥幸心理的。可我就弄不明白，你说就算考个低分，他也比被开除了强吧？这就是一种赌博心理。人们在失败之前去换取成功后的好，忽略了失败带来的平凡。其实我妻子就是清华大学物理系的教授。最近要我考试了，我也没听他说过有什么作弊的事儿。可能跟最近借形势不太好，大家都希望自己成绩高一点，可以找工作。都被金融危机给闹的。哎，一说到金融危机，我还真就想明白了，你们说美国政府到底是怎么？老高，扯远了啊！张先生说了这么多，不知道你有没有什么有意思的事儿跟俺们讲讲？是啊，老同学，在接受我们邀请的时候，你应该已经清楚了。我们大家都是一些喜欢收集故事的人。每个新成员加入的时候都要讲述一个新奇而有趣的故事。当然，我们大家都会为你保密的，也包括我们的服务员小亨利。好吧，我要说的故事呢，就和一个奇怪的电话有关。我和妻子还有12岁的儿子就居住在这座城市。妻子是个大学物理教授，儿子刚读初中不久。我就是一个小公司的部门经理，家里从来没发生过什么事故，可是最近却发生了一件奇怪的事儿。
哎，我说老婆大爷，这都当了大学教授了，怎么还这么不知道收拾东西？这不有老公你吗？谁呀这？小妹有什么事吗？不是你们报的警吗？我们没有报警啊。那是你的家人喽？我一直在出题，难道是小超？小超，出来！你刚才是不是打110报警牌来着？没有，我一直在屋里写作业。哦，我应该没干什么事情，我干什么呀？我们这里确实没有人报警，你们是不是哪儿弄错了？可能是有些误会吧。那我们就不打扰了。不光向国际，我们来关注国际方面。哎爸，电视越来越不好看，陪我玩刀塔吧。刀塔，我就会玩非法不会刀。哎，真没劲。哎爸，我跟你说，我读大学的时候经常在楼下的那个超市是抢劫的。目前至少有10人被杀害，这是近年来菲律宾南部发生的对，玻璃都碎了一地。是啊，最近事儿特多，难怪公安局出警。菲律宾当地的媒体援引马金广。很抱歉，你们中又有人报警。哎，警察同志，我确实没报警。那请问你们是什么时候接到的报警电话？大约15分钟前吧。那时候我们一家都在看电视，没人应该。请问你们家的电话在哪？就在那边。我进去看一下。不干，我赶紧看。这就是市场体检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最近在出卷子有点乱。那好，今天我们就先走了，但我还是要提醒你们，报假的后果是很严重的，因此影响还是要负刑事责任的。那警察同志，确实是没有报警。对。希望今天是最后一次。那好，那麻烦赶走吧。哎，你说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啊？我们什么都没动啊。是啊。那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会不会是警察搞错了？我觉得有可能。已经连续2天了。哎，我怎么觉得这事真怪啊？嗨，你也别瞎想，看看电视吧。哎，亲爱的，小超回来了吗？小超去同学家了，忙完了。哎呀，可不是嘛，下周就要考试了，可不得把卷子出了。哎，你说今儿警察会来吗？你别多想。不是，我想你们家这次也没人打电话。警察同志，我们真的没有。真是太过分了，这已经是第3次了，就算是恶作剧，也太没创意了。警察同志，肯定不是我们。先生，我们可以完全将此次定为一起妨碍警方办公的司法案件。会不会是我们家电话线被两个人占用？以经验看来，不排除这种可能性。可否让我检查一下电话线路？哦，是，请你帮我挂。夫人，你们家最近有发生什么奇怪的事？
确实是从这里打出去的。我看你们也不想说谎，今天就这样吧。如果以后遇到这样的事，我们一定找电话公司追查到底。然后呢？没有然后，所以说10件外就会发生莫名其妙的事儿。那从那以后再没发生过这种事。是，听起来真的不可思议，但我觉得这还是小孩子恶作剧。我们家小超平时虽然有点淘气，但我想他没那么大胆。而且第2次我们一家都在一块看电视呢。可能是他偷偷打的，没注意。这不应该。最后一次的时候，小超根本就没在家。那可能是一次排除所有的不可能，剩下的一个无论多么难以置信，也只能是真相。这是福尔摩斯的地方。这个怎么说？我妻子为什么要这么做？而且她那几天那么多工作，可能这样不会。会不会是他打错了？比如114。然后连续3天都发生这样的事儿。我妻子事后也和我说过，她没碰过电话，我没有理由怀疑。莫非那俩警察看上咱家嫂子了？我就记着大2的时候你老追她来着。这么说，这俩警察的品味和程度都差不多呀。那俩警察当我儿子了。我没说错，他们顶多也就是想当从警校毕业的学生。会不会问题只在2个警察身上？借出语来消磨时间的警察。就是他们想从我们家偷是吗？这不对，我们家什么都没丢。也许他们想偷的不是食物。这个怎么可能？不可能。那什么？你找一个私生子也是牛逼的。下面我宣布一下这个考场纪律。第一，大家把手机电源全都关闭。第二，这个考试，下面是关于这次考试这个试题，难度比较大，请大家镇定，不要惊慌失措，充分发挥自己的水平，考出好成绩。